家好，欢迎收看由药材财经台为您直播的深港点金，我是药材证券的 A 股分析员薛媛媛。那在上一期的节目中呢，在前几期的节目中，其实我们大家是跟大家围绕家电板块这个整个的一个板块呢，去进行了一个详细的介绍，并且在之后也推出了美的股份，还有我们之前说过的老板电器这样两只个股。那么到今天为止呢，我们看到美的和老板电器呢，都是在股价上有一个稳步的增长。那么尤其是美的电器方面，从我们推出个股到现在为止，是有一个大概9.88%的涨幅，表现也是比较不错的。那么今天呢，我们也会来跟大家进一步再去跟进一下我们上一期跟大家介绍过的代码为0002508的老板电器。那么首先呢，先进行一个简单的回顾。我们在上一期节目中其实是跟大家简单去介绍了关于老板电器的一个2016年中期的一个整体表现情况，以及它的一个业务的介绍。那么还是我们来简单回顾一下了。那么在这里也有跟大家需要去再去补充的一些地方。首先就是关于主营业务介绍方面呢，那老板电器它其实这一块主要是主打的吸油烟机。那么吸油烟机这一块呢，其实是它的一个大头，也是它的一个主要利润来源。那么我们看它16年的上半年财务报表可以看出来，老板电器的吸油烟机这一块它的一个利润率呢，也是相较于其他几款的一些厨电是利润率比较高的。所以说其实我们看到这个公司在今年也是在这一块的一个业务上进行了一个主要的发力布局。那么吸油烟机方面的一个份额呢，也是保持在相对稳定并且稳中有升的一个局面上。那么另外呢，也想和大家去看，就是包括吸油烟机本身的是一个销售量和销售额，从2010年开始到2016年呢，都是有一个比较稳步的一个上升的这样一个趋势所在的。好，那么另外呢，看一下这幅图方面是重点介绍了关于老板电器的整体的一个结构和一个地区的分布。那么基本上主要是集中在华东地区和华北地区。那么大家也可以看到这样两个部分呢，基本上是占据了70%多之多的一个份额。那么这个是老板电器的一个整体的业务布局情况。那么上一期呢，我们是和大家简单介绍了它的利好因素的第一点，那么主要也是厨电领域的一个龙头品牌优势。那我们一说厨电这一块呢，其实主要就是方老华，那么其中的老就是只是老板电器了。那么方太是没有上市的，华帝呢这两年表现也是确实在一定程度上是逊色于老板电器。所以说从这个厨电领域的这个角度来讲呢，那么老板电器本身它的一个龙头优势也好，或者是它所带给这个市场的一个品牌效应也好，也是非常之强的。那么这个是关于老板电器的第一个利好因素。那么接下来我们也是想和大家一起去跟进一下其他方面的几个利好因素的情况。好，那么首先想要介绍的呢，还是一个渠道方面的一个情况了。那么我们也之前和大家提到过，美的它的其实一个主要的一个在2017年的一个亮点呢，也是集中在渠道方面。因为我们知道美的它其实是在从白色家电向厨电这个方向去过渡。那么厨电呢，它其实不太等同于白色家电，那就是说你渠道下沉的越好，其实可能是在这个渠道方面的铺设是越为占优的。那么老板电器它作为一个主打厨电的一个企业呢，也是不例外的，在渠道方面所下的一个功夫呢，也是比较充足的。我们来一起看一下。首先呢，是在2016年所发起的这样的一个代理公司制的这样的一个计划，那么是实施了千人合伙人的计划，开创了代理公司本部事业合伙人的模式和3-4级城市的一个激励分享模式。那么全国呢，就新增了城市公司的数量达到了46个。那么通过这样一种代理制的一个形式呢，就使得各地尤其是这样的一些3-4线城市的一个渠道呢，下沉的比较充足。所以说其实我们看到老板电器在近年来，尤其是16年，其实它还是保持了一个非常快速的一个厨电方面的增长呢，跟它的渠道下沉，尤其是在3-4线城市这一块是做的非常是密不可分的。好，那另外一点呢，就是简单介绍它的线上渠道情况了。那么这一点的方面的话，其实我们知道很多企业都在做，那可能说也并不是它的一个主要的一个打点所在了。那我们也是来简单看一下。那线上渠道方面呢，就是包括京东、天猫、国美在线、苏宁、唯品会等多个这样的一些网上购物去同时发力。那其实这个基本上是现在我们看到大的一些龙头的家电企业都去在进行的这样的一个方式。那最后一点呢，就是关于专卖店的建设了。关于专卖店建设这一块，其实老板电器也是发力非常之多的。那么我们看到16年呢，是实现了整个专卖店新增数量500家。那么2017年呢，还是有350家的这样的一个经营规划。那么城市公司还是想要新建30家。那么其实可以看到这三个优势呢，基本上就是多方位多层次的去覆盖了1-2线、3-4线城市所有的这样的一个渠道了。尤其是第一点，那因为第一点本身是老板电器自己所主开创的这样的一种模式，那么通过代理制的方式，就真正把我自己这个公司的一个业绩状况跟你去
跟你个人去进行一个有效的结合，那么也是可以极大程度的去调动这样的一些城市公司的积极性。所以我们也是认为老板电器这一块做的在渠道方面还是非常可圈可点的。那么这个是关于利好因素的第二个方面。好，第三个方面呢，想和大家去重点关注的是老板电器本身的一个业务持续的稳步增长状况。好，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从这个图这个表上是我们所截取的最近老板电器刚刚所公布的2016年的一个业绩快报。那么其实可以从这个业绩快报上看得出来，它的营业收入、营业利润和净利润都是取得了非常高的增长，尤其是净利润方面47.82%。那这个水平在相较于其他，尤其是我们知道2016年整体家电行业处于比较萎靡状态的时候呢，是一个非常强劲的一个表现了。那么净利润和营业利润方面做到40%几的位置，那么这个可以看得出来它的一个潜力还是非常大的。那么另外一点呢，我们从看完了整个这个横向的一个整体的业绩情况呢，也来从纵向去回忆一下。因为大家还记得老板电器，我们在上一期说过是2010年的时候上市的。那么2010年我上市之后到现在呢，我们截取了2011年到2016年的数字。那么2010年之前由于没有上市，我们就先暂且不计了。那么2011年到2016年这六年整体的一个表现来看呢，它的毛利率和净利率始终是保持在一个稳步前进的，能做到这点是非常不容易的。那么我们也是看到整体的公司的市值也是在有一个稳步上行的趋势。所以说从一开始的10%几，那么最后2016年、我们现在这个也不能叫2016亿了，其实它就是快报中所公布出来的一个数字，可能会未来有一个简单的一个审计的一个微调，但基本上变化不大。那么可以看得出来，2011年到2016年升到了23%、21%这样的数字，其实也是非常之抢眼的。所以我们也是认为呢，如果说老板电器它未来能够继续保持自己这样的一个龙头位置的优势，同时再加上在渠道方面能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推进的话呢，它的一个业务扩展还是有比较大的空间的。因为其实我们看到老板电器本身它跟三大白色家电的巨头呢，它的一个销售量也好，或者业务规模也好，也是存在比较大的差距的。那如果说2017年大家都预测在厨电方面是会有一个比较亮眼的表现的情况之下呢，那我们认为老板电器还是在2017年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上升空间和它的一个业务作为的天地。所以说这一块来说呢，我们认为它的一个业务的持续增长，就是可持续增长的一个速度也好，或者步伐也好，还是有一个比较有一个强劲的竞争力的。那么这个就是关于它的利好因素第三点。那么我们也是从另外一个角度也继续看一下这个业务持续稳步增长呢，是横向去比较一下它跟其他的一些同业的一个情况。那刚才也说了，我老板电器它是属于厨电类型的。那么提到厨电呢，我们在国内比较有名的我们知道是方老华。那方老华呢，其实就是指这三家，方太、华帝和老板电器。那么我们来对比一下方太，因为它没有上市嘛。那么华帝来看的话呢，净利率它去年的表现是6.6%，而同期老板电器是21%。PE 方面呢，华帝也稍微的高于老板电器。而老板电器的市盈率整体方面来看呢，我们从2010年上市开始到现在呢，它其实是处在一个相对一直比较平稳的区间，就围绕在20到30这样一个区间波动，也没有说出现较大的变化。那么可以说也是预期它现在这个股价也是相对是比较一个稳定的，没有说就是特别高或者特别低。那么说从这样的一个横向的一个表现来看呢，我们认为老板电器在未来就是赶超甚至是超越华帝，其实还是指日可待的。所以说在同业的表现中呢，它的一个竞争力还是相对比较突出的。那么这个是关于第三个利好因素的方面。那么我们看完这一家公司的利好因素之后呢，也来关注一下它的整体风险情况。风险情况呢，其中有一条两条其实都是跟美的类似的，因为可能是属于一个行业宏观性的风险。那么第一个呢，就是今年房地产呢，大家都普遍预期是相对会比较有一个低迷的一个状态了。那么房地产销售下滑，在一定程度上就有可能会导致家电行业整体的一个表现是有所退化的，那么这个是风险之一。那么风险之二呢，就是涉及到它的一个渠道下沉可能没有会达到那么好的预期，那么3-4线城市的一个下沉这个渠道的过程也是比较艰难的，那么这个也是有一定的风险。另外一点呢，就是嵌入式的厨电推广不及预期。这里和大家简单说一下什么是嵌入式厨电，非常好理解，就是我们知道平时包括微波炉也好啊，还有那些抽油烟机，那么都是要占据一定的家庭空间的。那嵌入式厨电呢，是近年来刚刚兴起的，它是可以根据家庭的这个构造给你嵌到那个
柜子里或者是墙壁里。那么这样的一个嵌入式厨电其实也是未来老板电器是主打的一个方向的。但是这样的一个嵌入式的家电呢，它也有可能在推广方面受到一定的阻碍。那么包括可能说我到时候比如说这个家电有所损坏，我这个空间该怎么处理呢，这一类型。所以说它的一个推广不及预期也有可能是一个潜在风险之一。不过整体来看，我个人还是觉得这家公司它的一个整体的发展潜力还是比较大的，大家可以去进行一个持续关注。那么看完这么多之后呢，也是给出我们的一个投资建议。其实老板电器在上周我们下周四推出之后呢，股价其实已经冒了一个新高。那么看到昨天和今天是屡破股价值新高，那么今天是达到了44.08的一个高位，目前来看有一个小幅的回落，但是整体的表现还是非常之强劲的。那么股价也是保持了一个一直是上行的趋势。那么我们预期呢，未来有可能老板电器还会有进一步上涨的趋势。那么我们其实上星期给出的目标价是45，它现在已经接近45了。那我们可以短期就是看一下是否能够是冲破45之后呢，能有一个继续上行的阻力，那么继续上行的一个动力。那么下方呢就可以关注一下五日线附近大概是42.13的一个阻力位。那么关于这只个股的一个投资建议呢，个人的建议是可以进行一个中线的部署，因为还是具有相对来说比较好的一个价值投资的一个潜力的。好，那时间关系呢，今天就跟大家把这只个股介绍到这里了。那简单做一个利益申报，以上涉及到的个股呢，本人均未持有。非常感谢您对于我们今天节目的收看，我们下一期节目再会。